以前的程灵素 VS 现在的程灵素，这是以前的。我叫灵素，取自灵书和素文两书，是以灵魂更迭情缘，总惯用轻浮的茂盛淹没深沉，有谁不是少年一点也不了解你，孑然一身爱一个人，忘尽了闭上温柔眼神，写得出最刻薄的字文，以技巧真勇成，却不忍是你好分。李飞，苦大哥爱的是你，我也算万种风情是非两人，谁能有幸错付终身，最先动情的人过去离人伦为人臣。二公词论百，现在你总该明白我对你的心意。不能。现在的程灵素，我叫程灵素。几度春风，惹胭脂红，花雨落满楼。小径之中，花蝶如丛，却难觅前踪。你最喜欢哪一版呢？